家好，你们知道 AI 插件机都是怎么工作的吗？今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这里就是我们 AI 车间的内部啦。UE Electronic 共有16台 AI 插件机。AI 插件机是一种基于人工智能技术的自动化插件设备，把编带电子元器件按照程序自动安装在印刷电路板的机器。UE Electronic 的 AI 插件机每台每天最多可插件约40万台，可大大提高电源适配器的生产效率，准时完成客户交付。为了降低人工成本，提高生产效率，纯自动化、机械化流水线逐渐成为企业的标配。好啦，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啦。想要了解更多信息的小伙伴，欢迎评论区留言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